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韩。一觉醒来，又是一层厚雪。现在下着大雪呢，看来又要断网好几天了。看看现在下的特别大。本来昨天只是下点那个小雨，谁知道一觉醒来下这么大雪，很大的雪。看着绳子上都裹了一层厚雪。再等着雪要去上班呀，特别大。我现在穿上雨衣、雨靴去上班。幸亏昨天，前2天给阿雅打电话，让阿雅给我媳妇儿，换了一些生活费用，要不然的话媳妇儿就要断豆了。在这里，我又没有网络，视频又发不上去，一会儿断电，一会儿断电的。很多人问我在这里工资怎么样？工资是人民币1万1个月，还要不要人？这里一直很要人的，一直要人的。再辛苦再干嘛也要去工作，忍受一段时间的。找人上班了，今天可以堆雪人了。走啊，师傅，起来堆雪人了。上次下雪停了网络停6、7天，今天也不知道能停几天呢。看来这次这么大的雪，只要是不晴天就没网络。有喜欢玩雪的可以来这边。他们告诉我，我们这个山上，就是干活这个山上，这面化雪化得快，那面1年4季基本上都有雪。你看这雪多深，这么深。今天下雨能下有10厘米，最少10厘米。哎呦，风雪夜归人，一去就是晚上回来了，车也坐不了了。哟，这么深了。昨天呢，我给我老婆打完钱之后，我让我老婆出去买了一个洗衣机，她姐夫跟姐姐带着去买了一个洗衣机，16500，双桶的，一个洗的，一个甩的，这样方便他带孩子嘛，以后不用去费力的去洗了。上次洗东西还烫到手。哎呀，没有人去了已经上班。这么厚的雪，看看这个线，刚刚走到这里，哗一下就断了，沉下来了，也不知道这是什么线儿。我师傅说这是网线儿，最好不要是网线儿，这网线的话还麻烦呢。突然断了，牙断了，雪太大了，你看这线。现在我们的钢丝绳坏了，昨天，现在有一个师傅正在编这个钢丝绳呢，他们都跑过去围观。我看了看，我也看不懂，反正我是不会，看起来也挺简单的。看起来挺麻烦的，太硬啊。钢丝一坏，我们就没法干活，因为往上要吊东西，吊那个最上面，危险性太大。昨天断了一根嘛，就不敢再用了。所以说今天，重新编织一下。昨天让人去拿新的，还没拿过来。所以我们编好之后，看看。那一出来，就是中午一出来，雪已经停了，下起小雨来了。你看这外面这地面这雾又大。刚刚坐车我说下雨呢，不让我坐，所有的人都赶下来了。哎，本来都不想走路了，走的时间太长，
腿好酸好酸的，下面人都在走路，他只能让坐在车里边，不让坐在车上面。我们车里边那个人员已经满了。这边山，一夜之间下这么多雪，这么厚，这有多好？14、15厘米。现在应该又是没有 WiFi 了，很多人不要再问我为什么不回复评论了，我真的是没时间。我有这个时间就在抓紧时间剪辑视频，然后抓紧时间睡觉。然后我们坐的地方虽然说不怎么危险，有时候还要去爬那个车子上面，要是一不小心摔下来那就完了，所以说还是要处处小心一点。下起小雨，希望 WiFi 能来吧，没有网络的日子真难熬。水也不怎么流了，这里那里也在流。现在雨改成冰雹了，改成小冰雹了。雨加雪，雪加冰雹，啥天气啊，这么恶劣！哎，这种山爬不上去，常年都是积雪。我们这边还好一点，晴天几天就化完了，那边就不行了。挖掘机在给我们这院里清雪，那雪都清出去了。一个野狗。दिखा रहा हूँ क्या इसको पकड़े क्या इनका इसकी ताकत कितनी है। ये भी सही है, ये क्या दोनों तरफ हो जाएगी इस वजह से ना ये और ये दरवाजे भी आ रहे हैं। नया पीसा में। ठीक है, 75 यानी कि 5000 7500 ये सिंगल। इसके साथ वाला ड्रायर आपको मिलेगा 7000 का, तो 14,500 की दोनों चीजें ना। 7,000 यानी कि 14,000 की ये दोनों। ये 10,000 की मशीन है, इसका सादा वाला ड्रायर भी लगा है, चेक करा। सब मशीनों की 2 साल की गारंटी। 现在呢，洗机也买好了，钱也给媳妇儿了，还是非常感谢阿阳，因为我刚来工作嘛，身上钱不多，就让阿阳先帮我垫出来一些钱，然后换的钱给我老婆的，给了8万卢比嘛，因为我让我老婆买一个洗衣机，她说她牙有点不舒服，想去看看，都给她打一点钱，然后剩下的交房租吃饭，这是她1个月的费用，这个钱数其实很高了，像我们这边的巴基斯坦人工作，他们的工资1个月是3万到3万5左右，所以说给他的钱已经足够带孩子花了。因为有时候他身体不怎么舒服嘛，有时候都能感冒的，买一些东西，因为孩子的奶粉也要买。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小凡要睡觉了。大家喜欢我们的帮忙关注一下，大家拜拜，感谢大家。